今天又是跟小学生抢饭吃的一天。姐姐，这里怎么卖的呀20分。哦，那你帮我抓饭盒粉吧。这个好便宜，可以双拼吗？可以的，要拼什么？我想拼那个土豆后边的。好，谢谢你。哇，狼牙土豆好大块啊，这种。够了吗？够了够了，谢谢。卷粉也是1块1份，好便宜啊！1块钱的薯条拼鸡柳，这份量我哭死。谢谢。小姐姐，我要份芒果。好的，2块1份。好的好的，哇，超便宜，好大一份耶！这是怎么卖的呀？这可以打1块钱。那你帮我打一份吧也，怎么这么便宜呀？因为小学生嘛，哦，没带太多的零钱，你卖贵了也卖不起价。好的好的，谢谢。2块的泡面还加了丸子，小学生也太幸福了。1块的狼牙土豆，1块的凉虾，1块的饮料，小学门口你配享太妙。这个怎么卖的呀，姐2块的，2块的。哇，这个好便宜，25块钱全款拿下，你羡慕吗？你过来可以跟我一起吃，真的，你可以跟我一起吃的。你要来吗？你也可以过来的。来了，我们吃不完的，来了。而且你们俩夸我一下漂亮。谢谢。捏签子摆摊。又是幸福的一天啊！永远会被小学门口的物价求死，真的太便宜。